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艾瑞的环球日记，我是艾瑞。OK， 那我们今天呢就离开 Tromsø 啊，准备前往挪威最美的岛屿，对吧？罗布敦群岛。OK， 那也是一样，又是一个大概快要将近七个多小时的左右的路程，对，非常的远。那我们就到那边再带大家看看，为什么我们要开这么远的地方去到罗弗敦群岛，好，看看那边什么样的景色。OK， 好，那拜拜。OK， 那第一次收看我们频道的朋友，我们现在进行的是一趟环绕北欧四国，芬兰、挪威、丹麦、瑞典的露营车冒险之旅。经过了快五个小时的车程，我们终于抵达罗弗敦群岛。罗弗敦群岛是由无数散落在大西洋的小岛组成，岛与岛之间有桥梁或者海底隧道相连，碧绿的山林，靛蓝的海洋，美得令人窒息，难怪罗弗敦群岛又被评选为全球最美岛屿。进入群岛后的第一站，我们来到了 Hønningvik 小镇。镇上的港口停满了大大小小的渔船以及游艇。孤岛上的足球场更是 IG 上点赞无数的网美景点哦。下一站，我们来到了豪克兰海湾。虽然这时候天气有些阴雨，但是景色依然美丽。Hello， 我们要去骑马啦！你看我的马，在冰岛小马吗 ？Helene， Hello， 你好吗 ？Helene， 嘟嘟嘟。OK， 那我们等一下呢，要在午夜阳光下骑马。在罗伯敦群岛的海边散步，到处走走。OK， 那我们等一下带大家看我们可爱的小马马。黑贝格呢？小黑马，现在就靠你啦。你的马叫什么名字？我忘了。真巧，靠不走，然后我一秒忘记，然后我就知道说你是我的小黑马。好啦，我们等一下就要出发啦。嗯，老公，他不喜欢，他不喜欢我哎，你顶我哎，你是不喜欢我了。好啦，我们准备出发。And walk up. Hang with stolz. Yeah. Okay. Yeah. Those ones are way too. Yeah.
我的马一直在吃旁边的草，你们看，它一直吃，都不走了。还有在吃，一直吃，一直吃。哦，哦，哎，走啊！我在拍你呀，不要乱吃啊！在维京人的信仰中，维京勇士死后会被奥丁带领到英灵神殿瓦哈拉。享受天堂般的极乐生活，而罗弗登群岛就是最后一批信仰北欧神话的维京人生活的地方。看着这里的景色，我想英灵神殿大概也就是这么美了吧。OK， Hello， 刚骑马回来，真的蛮累。好玩吗？好玩，整整两小时，我觉得很值得。明天大腿可能会很酸。哇，那个马一直要吃草，然后就要一直把它拉起来。它一低头要吃草，我差点就被它拉翻过去。但好几次差点要摔下马。我的马也不受控制啊。真的是，不过还是很可爱的。然后这边的风景真的是。在这边推荐大家，如果有来这里玩的话呢，一定要去体验一下他们午夜太阳的这个行程。那他就是可以骑着马在午夜太阳照射海滩下面这种美景风光，我真的觉得一辈子很难忘。我觉得这很推啦，午夜的这种类似于夕阳的这种感觉。对啊。然后就走在沙滩上。真的是很浪漫，也蛮美的。我们明天呢，还要在罗弗敦继续很多地方去寻找美丽的地方。对啊，明天还要爬一座山，据说不好爬，不过没关系，我们明天再看。啊，好了，那先这样，晚安，拜拜。Hello， OK， 我们现在在罗弗敦群岛最著名的雷纳镇。好，我们要去爬山。爬到山顶才可以看清楚这个雷纳镇长什么样子，也是整个罗弗敦群岛最美的风景啊。不过现在有点下雨，天气不太好啊。我们先上山喽，出发！第200阶阶梯啊，总共有多少阶也不知道，继续。现在是累坏的猪皮，我们还有一半要爬，加油！一半了，一半了，继续。啊，上山顶了，快累死啊！我的腿已经不听使唤了。啊，总共应该是1600阶，我们爬了一个多小时。哇，不过呢，给你们看一下这里的。美景，很值得，一切都值得了。一、二、三。
Hello， 那我们现在呢？啊，刚从雷纳镇出来，然后就来到了整个罗佛敦群岛最后的一个小镇，它也是世界上名字最短的镇，叫做澳镇。来看看，它叫澳镇，它只有一个字，就是 A 上面有一个圈圈这样子，澳镇，酷吧？好，我们等一下去看看里面有什么。不过现在天气好差，可能啥也没有。好的，拜拜。大家好，现在这边噪音很大，我们现在要从罗佛敦群岛呢搭船离开，要到博多，然后我们搭的，因为我们有露营车嘛，我们搭的这个船呢可以把所有的车都吃进去。哇，这里超级大，大概有个二三十辆露营车，然后一般的轿车，然后还有大卡车啊等等的，超级超级大的运输船。那我们现在去看一下船上有没有什么其他的设施是我们可以使用的，比如说能够洗澡的地方啊或者之类的。 OK， 那船上有餐厅还有座位区，但是现在已经很晚了，餐厅已经关门了。这里有一个这个船的模型，看这个船超级超级大，它是把整个鼻子打开来让我们开进去。我们现在在就是乘客舱，楼下有两层的就是停车场。 OK， 那看了一轮以后呢，楼上只有上厕所的，没有洗澡的，所以呢楼上也只有座位区，那我们就决定还是直接回车上睡觉咯。那 OK， 好，我们在罗佛敦的影片就到这里啦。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呢，希望你们可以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然后也开启小铃铛，可以跟着我们继续冒险啊，一起看看后面的旅程，好吧？大家拜拜，晚安。